那是初次见面，在高中一班，阳光照射进教室的那个瞬间 ，girl 带着微笑自信走过讲台，你一定是彩色的宝藏女孩。上课时的你有时会眉头紧锁，有时又拍拍脑袋又甜甜的笑。我想自己能不能成为开心果，你的背影是用脑疲惫的解药。因为有你，世界变晴朗，抬头看夜空，星星多闪亮。因为有你，才相信时光，青春无悔不散场。我喜欢上学时候跟在你的后面，因为这样就能了解你的一切。一个鸡蛋面包，一根香蕉，成都才能备好，江山如此多娇。一根油条，豆浆，一碗豆腐脑，能量才会充沛，考试能考好。学生证照片是你的，不搞怪，不像那些男孩换成 JAY。时间充足，你会抬头看天空，但是太早了，天色又暗得发懵。哎喂，班长又要起名了，如果不想罚站，就快点溜。走过三年早读的时间轴，我该提醒你一起跑进行至楼。那时候没有万达的新鱼线，想要买东西得外国大考验。知道吗，他们总给老师告状，他们管他叫罪恶的后操场。跑了不是像你没有那么夸张，只是不出校门就能买到富。一群追求卓越，远看全是户，我们好像游戏中的百里屠苏。我们都要给自己的错误买单，无聊学习时光都被我拆散。因为有你，世界变晴朗，抬头看夜空，星星多闪亮。因为有你，再相信时光，青春不会不散场。爱打篮球打到一身臭汗，为的能够吸引你的注意周刊，你的一颦一笑都为你倾心，对你所有开心难过目不转睛。晚自习后你会加班留在教室，学到多晚还在绞尽脑汁。学校两旁路灯打在你的身上，那是青春味道暖得发亮。